论语易写序言，宁安吾年少时吾喜读论语，至乎今日已逾40年，不只是自己读论语，后来也教学生读论语，读之讲之，感其意味，体其意蕴，明其意义，常有快然不可已矣的证会。讲读论语，其意味温润如玉，其意蕴绵绵悠长，其意义明白透辟，每次阅读或者每次讲论都觉欢喜。这里有的是鸢飞鱼跃的悦乐，有的是青山绿树的生机，有的是宽广深平的智慧之海。读论语不能太过理性，而是要存在气入，存在有觉知，觉知有生意，觉知其生意盎然者方为善读。当然也不能只停留在存在的觉知，而要讲到概念的，而要进到概念的反思，有了概念的反思，才能从生活世界中拟括出个意义的脉络来，进一步在这脉络的构图中慢慢浮现整个儒学的样貌。总的来说，要是存在的读，而不是论理的读，或者更准确的说，先由存在之读慢慢可以有概念的反思，可以有理论的建构，这时便可以论理甚至分析。论理的读必须基于存在的读，没有生命存在的气入，就不能有适当的理论建构。如论语要先诵读、初读、略读、通读，而后进一步细读。需得注意的是，细读不是琐碎的细腻的文献的读，而是深切的气入的正会于身心的读。用古人的话来说，是要能切于己。总而言之，就是要有感的读，不能是无感的读。感知、未知、体知、验知、知之、明之，读之欢喜，读之悦乐，读着读着不知手之舞之足之蹈之，其乐何及也耶？其乐何及也耶？诵读以通其音声，书声朗朗，音吐清响，自有意味。意味既得，意蕴已生，意蕴既生，意义逐渐因之而明也。这诵读也有个过程，由初读、略读、通读，最后则进到细读。改初读以得其朴质，朴质自然，自然无华；略读以得其大体，大体脉络，脉络分明；通读以得其贯通，贯通无碍，把握总体。就是总体再细细读之，细读便要是气入的读，存在的读，当然也要合乎声韵训诂，解释清楚。这时候经典的诠释、存在的记录以及意义的彰显，可以说脉络通达，字义清楚，一体明白。用我在中国人文诠释学中的说法，经典诠释可以道、义、象、构、言五阶论之。言为话语，构为结构，象为图像，义为意象，道为根源。从话语的训诂，到结构的掌握，到图像的想象，进而到意象的体会，最后则是根源的证悟。这是一深远悠长的历程，是由模糊而日近乎高明的历程。论语20篇自有理序，首尾通贯，脉络分明。但这样的分明并不是论理逻辑的分明，它是生命生息的互动感通。我教读论语一向主张顺着继承20篇逐章逐句阅读，有学者另作一论语分类去读它，我总觉不夹恰、不适切、不妥帖，因为论语20篇自有分类者在，只是它的分类不是科学逻辑的分类，不是分析论理的分类，它重视是存在的脉络、生命的气息、精神的意蕴的类聚，经有一种云从龙、风从虎、水流失、火就燥的类聚方式。
构筑累积而成。读《论语》重要的是生命的感悟、精神的体会、存在的契入，读之既久，就能真切领略到各中滋味。用熊之立先生的体用论来说，集体而言用在体，集用而言体在用，集用贤体，成体达用。体用一如用如重瓯，体如大海水，重瓯不离大海水，大海水不离重瓯。就经典语义的脉络来说，部分不离其整体，整体不离其部分。要了解部分，必得了解整体，要了解整体，必得了解部分，始终隐含着一诠释的循环。所谓融贯，融会贯通，诵读既久，只能一根而发，调适而上遂于道矣。前说读《论语》有法，由诵读、初读、略读、通读而细读，细读而得契入于道，由话语的训诂，进而结构的掌握，进而图像的想象，有而意象的体会，最后则到达根源之道的证悟。读《论语》须得有法，这样的有法是由分别相逐渐契入到无分别相的境遇。即用佛教的语汇来说，先是山河大地自有等分，最后则到达心佛众生三无差别。这便是由分别相入于无分别相。无分别相并不是有什么神秘，其实正是存在的契入而已。借用佛教的诠释学来说，这是依法不依人，依义不依义，依了义不依不了义。如何为究竟了义，谁也不能声称他已经达到了，但谁都知道要预设着这样的一个究竟了义。究竟了义者，明心见性，通达于道也。道不是一个定点，道是总体的根源，是根源的总体，含藏一切，包蕴一切，是最为原初的始源，也是最为终末的究竟。就理论上必须做如此预设，就实存上它不只是预设，它是实实在在的，真真实实的。论语像是一曲乐章，始作细如也，众之纯如也，皎如也，意如也，已成。这样的一曲乐章就像是一生命的生长历程，五十又五而知于学，三十而立，四十而不惑，五十而知天命，六十而耳顺，七十而从心所欲不逾矩。这里有着兴于思，立于理，成于乐的过程，这也是生命的始壮就，从初始创造茁壮生长而终究完成。这也像是易经八卦三化成卦，这三化为始壮就，两卦相叠，八八六十四卦，每个卦分有内外上下，既有结构性，也有历程性。这里就隐含着一个源泉滚滚、沛然莫之能御的生活世界。天地之大德曰生，活泼泼，了无挂碍，是为活。就这样构成《论语》的生活世界。细读《论语》，参赞孔老夫子及弟子的生活世界，真是处处有场景，处处有生活。谆谆其人，渊渊其渊，浩浩其天，处处皆乃世界也。读《论语》不离生活世界，感知体之如有源头活水，理解之诠释之，自成境界。理解有诠释，诠释有转化，转化有创造，创造有生长，忠实通贯，本末如一，像是一首乐章，像是一棵大树，绵绵若存，生生不息。二十篇一时，或可勾勒如下：学而第一，为学乐乐，君子自反为政第二，为政以德养其性情，八义第三，礼乐教化人文化成，礼仁第四，礼仁为美君子怀德，公也长第五，不罪无过道气不离勇也第六，南面居静文质彬彬素而第七，素作末世至道俱德泰伯第八，礼让为国民可使由子罕第九，成命立同岁寒后凋乡党第十，乡党宗庙实除以礼，此为论语上卷，始于学而终于乡党。这是从为学之始到乡党之立。论语下卷指先进的执朴礼乐，最后就完成尧曰的执中君子。
娴静第十一，娴静直朴，礼乐可成。颜渊第十二，克其复礼，天下归仁。子路第十三，勇者力行，以正治国。宪问第十四，支持明德，修身居长。卫灵公第十五，攻击南面，忠恕一贯。祭祀第十六，礼乐征伐，君子三位。阳货第十七，出除进退，兴观群怨。维持第十八，陪臣秉政，贤臣援引。子张第十九，道德宏图，仲尼日月。邀约第二十，允直其中，知命君子。独之既久，讲之既久，讲之习之，通之达之，体之验之，契入于身心，上达乎神明。论语之道，朗然在目，真有不可移者。阅读论语，先知以有法，由有法而入于无法，无法之法方为上上法。这是由言化语而构结构，继而象图像，继而意意象，最终则调适而上升于道。道是存在的根本，是智慧的源头，是价值的始生之处。存在和价值合合为一，智慧即此而朗现也。显然，解读《论语》除了方法之外，更重要的是心法。心法者，明心见性，气入造化，生生不息，默契道妙，无法之法也。吾之解读《论语》，随缘顺道而解也，非斗定考据之解也。随我本心入于场景，如其处所，就是生动活泼而体会天地之情而解之也。虽非笃定考据，而是有参赞于前贤者。宋朝朱熹《论语集注》自不可免，但不必为其所限也。兼或有不同，或有转化，也不及细讲。我只是随缘顺道而解，依文解义，就此义理调适之，上遂之，使之契乎道也。王天恨啊，《四书白话巨解》钱斌四，《论语新解》蒋伯乾，《四书广解》杨伯峻，《论语译注》乃至李泽厚，《论语精读》，以及清代刘宝兰，《论语正义》，东汉时期何晏，《论语集解》也是免不了的。再说王传山的《四书训义》，读《四书大全说》，看似没有直接影响，但这些书读之既久，不可能不影响。其实传三两端的一致的思维方式，对于我来说可以说是入乎身心，无所不在的。当然，我认为李炳南先生的《论语讲要》真可以说是充实而不可已矣。《论语讲要》一书是我喜欢阅读，而且常常推荐给学生及同道友人的。我读《论语》，《论语》读我，在生活中读，也读尽了生活。解读《论语》，只要是随得了缘，就顺道即来，能通就是了。通则入乎身心，上契于道也。能通就能达，即声色也虽然现于面，暗于背，失于四体，四体不言而喻，不知达乎四体，并且推而扩充之，推恩足以保四海，而达于邦国天下。孟子说，圣人之于民，异类也，出于其类，拔乎其萃。自生民以来，我有胜于孔子也。子贡有言，夫子之不可及也，由天之不可接而生也。不过我总想，《论语》可能就是去了解孔老夫子学问与人格境界的阶梯。人的身家性命是有限的，知识也是有限的，人生处处都是有限的，生命有限，然而慧命无穷，学业事业都有限，但道业真可谓如火焰之流传，需要更多心才的投入，投入了才能薪火相传，不可已矣。慧命者，因慧而成命，由此命而传此慧也。命之在身，生命也；命之在天，则天命也。生命免不了业力习气的限制，但却也正是这些限制，让我们能落实而具体，让我们能接地气，接得地气才能真正通天命。天命是本，而生命却是根，如此通天接地才能传此慧命也。生命有限，慧命无穷，读法有别，心法如一。吊诡的是，这无穷的慧命却需这有限的生命去参与，去传续，才成就其为慧命。
这新法原是从训诂明而后义理明，一文解义，一步步显豁显开来，才能从化于分别，入于无分别，起于存在，正入道之本源。道之本源者，不离生活世界也。生命原只是简易，简以易之，坤以简能，此为简易。论语易解义，原来只是一文解义，步步豁显，字句分明，如是而已。解只是如其因缘，随顺其道，旭日东升，明昭天下。圣贤大道，会命心法，谋或有未起，劳行用心，念之在此，却是用过功夫的。愿以此继续燃烧着生命的柴火，参赞宇宙会命的光辉。论语一节一书，果将诞生也，愿其生生不息也，是为序。辛丑之下，阳历7月12日，于台北元亨居。